呀，这不黄丽梅吗？有日子没看着了啊！这是你家孩子呀，长这么大了，领孩子上医院干啥来了呀？你妈，瞅这孩子长多好，大高个啊，长得又帅。孩子姓名叫什么啊？张子轩呐。啊，看看近视眼呐。怎么的？质疑我医术？这么瞅得出专业多了。啊，没事，这我侄儿，让他躺着吧，喝多卡的。来，眼镜摘一下啊，我看看眼睛怎么的了。妈呀，这孩子这眼睛近视的厉害呀，做个近视眼手术吧，啊，挺快的，一会儿就完事儿。来，助理上麻醉。妈，昏过去了，眼珠拿下去处理一下子。来，完事儿了啊，眼睛睁开瞅一下，看看清不清晰。啊，你看，你这一看，你一下子就不一样了哈。啊，眨一下这边。啊，这边也没事，咋这边？啊，这边也没事，吴老二似的呢。啊，这样也没事啊，行，挺好，挺成功啊，孩子能看清了。完了，回去3天别洗脸啊，走吧。